2024年7月31日7:57，我活了40多年，第一次看见这样的闪电，一顿狂闪，听不见雷声，也不知道这是怎么了。挺像是电脑特效的，地点是辽宁省营口市大直桥永安。朋友圈里各位亲朋好友、哥们儿、弟兄啊，大伙儿就想吃点啥吃点啥吧，这不是什么好事儿啊！这他妈，这是什么玩意儿啊？这是，就这打这个伞，比他妈这过年时候放炮放的都是禽流。不好意思，这不是好事儿啊。天气预报啊，报是4度，我们来测一下这个实际温度是多少温度。我们先测这个空气的温度，然后再测这个地表温度啊，先测一下啊，给你们看一下啊。这个不清晰啊，这样看，看一下啊，空气温度是56度，咱再测地表温度啊。这温度多少度？65度，64度。那个乖，这个高温天气，恁说啥时候能过去？现在42、43，天天工地上都有热晕人的。我这个乖嘞，再这样的天气，真不能干了。100多斤当斤。你们看杭州热不热？看时间来，我们打速号，看看什么样。我们看看怎么样。看看温度怎么样？温度这是真的，这个可不假的，这个哈。浙江已经荣登全国最热省份，浙江有9个地方都排到了全国最热榜的前10。中午这个点我在外面等车，这个马路上都是滚烫的。北方的朋友们，你们赶紧来感受一下前所未有的体验。哎呀，你说这天呐，这老天爷呀，这谁惹乎你了？你这心情咋这么不愉悦呢？这家伙了，这旱的旱，涝的涝，完了我们这块呢，8月2号还给下霜了，就种这么几颗黄瓜，看，就种这么几颗黄瓜，这家伙了，一根还没吃上呢，黄瓜一根还没吃上呢。人家老天爷这看着不顺眼了，一下子给打死了的，这不是吗？这还能长了吗？还能吃上黄瓜了吗？这老天爷，哎呀，看我这小辣椒还没事儿，小辣椒还行，它这不是生命力挺顽强的。
扛得住长起来这个洞了。8月2号朝河呀，这个园子都下霜了，白瞎了，这茄子全都冻了。看看这里水里头都有冰碴了，看下霜了，白瞎这菜了，这叶都冻了。看看这豆角都没吃上呢，就下霜都冻了，看一层花，看看全都冻了，看看全都冻了，冻杠杠的。这就要秋收了，豆角都没吃上，白辛苦的浇浇浇，一个多月都不下雨。大家好，我叫方玉荣，是个参与过白纸运动的年轻人。去年夏天，我在 Telegram 里发表支持民主的言论而被国安部盯上，自此国安部开始对我进行惨无人道的脑控迫害。我现在发这个视频是为了证明我已经不害怕他们了。暴政必然可怕，但权威压不垮人心，习近平再怎么迫害我们，也阻止不了民主的思想一次又一次地在中国人的心中生根发芽。长江之水不会倒流，我希望中国人能早日摆脱专制，过上更好的生活。做完这件事后，我可能会被精神病，也可能会死在监狱里，但是我不会后悔。康复科不？消防车来了，消防车来了。两个车子就走了，来两个消防车了。哦，这个车拿来看一下。哦，那个这边那个车子就扒得走了。哦，火烧一下，专门买了个保险。就是开，我给我保险。现在车子已经开了。哎呀，哎呀，哎呀。糟了糟了，那个车子扒得走了。
消防队呢正在掐管子，要把两头的车挡到，现在还没开始灭火，正在掐水带。掐好了，找两个车扒到停车就到了，已经开始灭了，喷水了，哦，拍到了吗？好。这是啥车子嘛？现在该布了，应该是个电车，电车这样了。开到需要啥车子？哦，啊不不，哦，两个都是电车，这个也是电车，两个都是电车。有百草之王美誉的人参被视为长生不老的上等补品，在韩国出产的高丽参含有活化机体作用的多种有效成分，可增强免疫力，使疾病无法入侵，被称为万灵补品。高丽参分野生与栽培两种，由于加工方法的不同，入药用的人参又有生晒参、白参、红参等不同的成品规格。玄宝黑参口服液以100%韩国优质六年高丽参为原料，根据朝鲜王朝医学宝典《东医宝鉴》记载的九蒸九铺方法纯手工制作而成。高丽人参含有34种人参皂苷成分，远高于西洋参和三七参。另外，人参皂苷 RA、RF、RG3、RH2 为高丽人参独有的成分。经九蒸九铺制作后的黑参，燥火性质进去，一年四季及任何体质人均可服用，解决了人们长期关注的吃高丽参上火的问题，提高了有利于人体吸收的多种有效成分的含量。其中有免疫抗癌作用的人参皂苷 RG3 的含量比红参高8倍，人体对玄宝黑参中的人参皂苷的吸收率高达80%以上，是红参的6倍多，是白参的16倍。点击视频下方的链接，输入优惠码 DJY2024 即可享受全球免费邮寄。